Hello，大家好，我叫李星，现在是 UIC 的一名大四的学生。这半年来，我一直都住在离学校很近的 Automatic Lofts。今天我想把居住的公寓介绍给大家。我的公寓离 UIC 东校区呢，也就两条马路的距离。在我的正对面就是我们的 UIC Hostel 的地铁站。你要去 downtown 啊，去奥黑尔机场啊，就可以直接坐蓝线去。这个公寓很安全的一个地方，就是在于它是24小时都有 doorman 值班的。你每次进来的时候都必须要刷卡才能进。一进门就可以看到右手边和正前方就摆放了一些，很精致的桌桌椅椅什么的，就是为了满足我们居民他，日常的消遣。现在大家可以看到的就是两张台球桌跟一张乒乓球桌。24小时你如果想玩台球或者乒乓球的话，你就去前台跟那个 doorman 去借台球杆、台球、乒乓球拍子、乒乓球，他都会借给你的。这边有一个看电视聊天的地方，这边就是我们一楼大厅的学习区域，不管多晚多早，总会有人在这儿抱一个电脑在学习，环境挺好的，光线也挺好的。这边就是我们的一个 mail room， 一般你有什么信件呀，就可以在这边来取。每个人都有自己信箱的一把钥匙。这边呢是我们公寓的一个 office， 它一般是从上午9点开门开到下午5、6点钟。你要打印东西啊或者是什么的，就可以来这儿打印。如果你有什么问题要投诉啊，或者有要什么的，它还是都会帮你解决的。进我们的 fitness center 看一看，它里面的器械都还是挺全的，我觉得还是能够满足我们的一个需求的。我晚上一般会在这儿跑跑步。出了门右手边就是一个咖啡机 Starbucks 的，你就可以选咖啡、热巧克力跟热水。这边就有糖和咖啡伴侣，学习累了的话在这儿接一杯咖啡提提神，都是免费供应的，就还挺好的。这边就是我们的洗衣房，这边这一排是洗衣机，这边这一排是一个烘干机，洗一次烘一次应该是1点几刀吧，挺方便的。在这边办卡就可以来这边洗衣服烘衣服。我现在就带大家上楼去看一看。这边呢就是一个 study room 了，这个 study room 呢它就很舒服，就是看起来也不像说你上自习的地方，一个小组在这讨论一些问题，我觉得就还挺合适的。美国它这边基本上所有的楼里面还是以低碳为主的。带大家看一下以后你们要住到这儿，它一个楼道里面的环境是什么样的。推门进来呢就是一个客厅，大家可以看到房间它的采光是非常好，它有一扇很大很大的窗户。左手边和右手边是两个 bathroom， 先进到卫生间里看一下，马桶、洗手池、浴帘、浴缸。卫生间整体来说设计的还是比较紧凑，但是很舒服，两个人共用一个卫生间的话是完全够的。这边是沙发、茶几，这儿有一个电视，这儿是餐桌、餐椅，这个就是我们的厨房了，有4个灶台、微波炉、烤箱、抽油烟机，在微波炉的下面清洁池。它还会给你配套一个大冰箱，大家可以看一看这个冰箱，每一个公寓都会有这么样的一个大冰箱。我们来看一下这4个卧室。首先我们进 A 房间来看一下，这个房间是没有窗的，它这个设计朝向的问题，会有两个房间没有窗，两个房间有窗，这个到时候大家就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来挑选一下。我现在住的是一个有窗的房间，有窗的房间它的优点就是采光可能要好一些，亮堂一点，但是冬天的话像这个房间是非常非常暖和的，因为它的保暖就比较好。它每个卧室的面积都是差不多的，这个是一个有窗户的一个房间。衣橱，这个床的话都是标准的 size， 学习桌、椅子这些东西都不用你自己买，家具都是配套的很齐全的。我们再来看一下对顶的这两个卧室，这个卧室的设计基本上跟刚才那个是完全一样的。现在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个卧室，一进门也是衣柜、学习桌、椅子跟一张床，相对来说比较紧凑，但是真的很舒服。